加入 THK 吗？当初我是从就是发现这个 KTV 跟 THK 的，然后那时候是因为感觉公司是一个关系很融洽的地方，然后主要也是它是 SCA approved employee 的，所以我就选择加入了这个大家庭。对于你目前工作上的安排与同事上司之间的互动又如何呢？其实跟同事还有上司之间的互动是很关系是很亲切的，就是其实同事们之间是没有那种勾心斗角啊，像外面的那种 politics 这样子是没有的。然后我觉得这取决于人与人之间相处，看你的心态，就是其实大家都是想要帮你，然后工作上都会互相帮助这样。对于你的未来，你有什么计划呢？未来的话，其实是想去寻找一个更大平台，因为就是人总是会停留在一个地方，所以想要去更大的，可以让我更好发展的地方，这样子哦。你有什么话是可以对那些想要加入 THK 的朋友们说呢？我觉得 THK 是一个很好学习的地方，就是大家都会很不吝啬的把知识教给你，只要你肯学，然后大家就会把你提拔上来，有什么任何的困难啊，你想要学的东西啊，我们都会给予你 training 啊，给你任何知识上的帮助，这样子。所以想要加入的话，我觉得知识上的话 THK 肯定是能够满足你的。你有什么话想要对我们的老板娘 Ms Teo 说呢？首先就是很感谢 Ms Teo 给我机会在 THK 发展，然后其实当我们面对困难的时候， Ms Teo 都会可能一对一的辅导我们，给予我们精神上的支柱之类的，所以在此很感谢 Ms Teo 这